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狮城起床号 So Singapore， 我是阿哲，为什么阿哲那么奇怪？好，今天我们要来聊聊我如何从台湾找到新加坡这边当地的工作。我是从2016年底从台湾过来这边工作，那很多人都会问我说，我是怎么找到这边工作的？似乎大家都对于海外工作有高度的兴趣，特别是新加坡。我自己呢是怎么找到这份工作呢？我是透过类似于内转的途径。为什么说类似呢？是因为我现在在一间美商的新加坡分公司工作。那我之前曾经在同一间美商的台湾分公司工作过一阵子，虽然我那时候已经离开了，但是跟原本的同事都相处得还不错。那这间公司的 HR， 他知道我一直对海外工作抱有高度的兴趣，然后他也打听到了，这边新加坡有职缺释出，他通知我，然后我马上准备好的履历啊丢给他，他再帮我转到新加坡这边。之后呢，我就直接跟新加坡这边的主管进行电话上的 interview， 经过了大概1个月左右，成功拿到了这边的 offer。那很多人会问说，那我不是在外商工作啊，我也没有相关的人脉途径可以透过这样子内转方式，我只是在台湾本土中小企业工作的一个年轻人，或是我刚毕业，我还只是学生。那我要怎么找到新加坡的工作呢？我就是很想来，那怎么办？别担心，我这边帮大家整理出了4个大家可以参考的新加坡求职途径。第一个呢，我们可以透过当地的人力银行网页，就是有点像104或111，是我们台湾自己人常用的人力银行。各个国家自己也都有他们习惯的平台。举例说，新加坡这边比较大的像 JobsTree 或是 Indeed.com.sg， 很简单，我们在 Google 里面搜寻 Singapore Jobs 就会跳出来很多平台。另外一个地方大家可以特别看一下，这边的人力求职网页跟台湾有点不同，他们会大概列出这个职务，它是 entry level 的还是 management level， 它也会大概列出这份工作的薪水范围。所以说，我们求职者在看这份工作的时候，会比较有个大概的概念。那第二个推荐给大家的求职管道是 LinkedIn。那这个平台呢，有点像是比较专业版的 Facebook， 所以我们可以把我们的学经历、我们的工作经验啊，我们哪些执照、做哪些专案，全部都写上去。那猎人头呢，或是有兴趣公司的 HR， 他们会自己会去搜寻他们所需要的人才，就会跟我们联络。LinkedIn 它有专门设计给求职者的界面。那举例来说呢，你可以把有兴趣的公司名称输入进去，地点你就可以输入新加坡，你会看到很多相关的职缺搜寻结果。如果你有兴趣呢，里面会详细列出它的 job description， 它的要求啊，有一些可以透过 LinkedIn 直接投履历，它会帮你把你在 LinkedIn 上整理的个人学经历那些资料整理成一个履历，寄给对方的 HR 或是猎头，或是呢有些公司他们自己有求职的系统，它会帮你导过去。第3个要介绍给大家的找工作途径呢，是透过台湾当地的人力中介公司。很简单，在台湾的人力银行上面搜寻地点新加坡，就会看到很多相关的职缺了。但上面出现的可能比较多是服务业或是销售业。如果你对这份工作真的很有兴趣，那一定要特别小心，一定要透过合法立案、信誉良好的中介公司来帮你做工作的媒合。因为你人在海外嘛，如果你真的过去了出事，然后又遇到比较不负责任的中介公司，那真的是会人财两失。大家一定要注意，虽然我们都很向往前往海外工作，希望可以替自己未来挣出一片天，但是一定要特别留意，不要太心急。看到感觉不错的工作，马上全部都相信对方，什么都不管就过去了，就像我以前一样。
第4个也是最后一个，就是透过新加坡当地的猎头公司来找寻这边的工作。那要怎么做呢？我们可以在 Google 上面搜寻 Singapore Employment and Recruitment Agency， 你会看到很多搜寻结果，这些都是当地的猎头或是人力中介公司。因为我们人在海外，其实很难去求证或者是去问说这些公司他们的信誉、他们的服务到底好不好。有一个最基本的就是去 NOM 新加坡的人力资源部去看这间公司有没有被注册，就是这是一个最简单的方法去判断说这间公司它是不是有政府立案、合法营运的人力中介公司。但还是一样，因为这些都是海外的工作、海外的公司，所以千万不要看到有兴趣、感觉薪资不错的工作，马上就跑过来，一定要再三求证、多方考察。我会到新加坡工作，到海外工作，事实上就是承载了台湾年轻人的集体焦虑，因为我们这代年轻人高工时、高压，但是低薪、高物价、高房价，其实大部分人应该跟我一样，会觉得在台湾生活得很累。所以一定会对于海外工作会有一些向往，觉得我们出国就有机会翻身，有机会可以给自己更好、给家人更好的未来、更好的生活。这也是我当初会想来这边工作的动机跟初衷。我个人觉得最基本的就是薪资，还有你的未来发展，还有你的家人。第一个薪资也是最简单、最直白、最重要的。你们常会听到新闻报道说，新加坡又是全球物价前3名、前3高的城市。事实上是不是这样子呢？是，但是也不是。他那份调查基本上把食衣住行娱乐都考量进去了。这边的车子很贵，房子很贵，所以一定会拉抬了整体的物价。但是以我们海外的客工来说，我们不会考虑在这边买汽车，剩下占掉最多开销的就是房租。新加坡的房租非常的贵，是台北的2倍以上，所以如果你有工作机会的话，一定要考量一下，你可以拨多少比例在租房子上面。那你拨了这些钱，可以租到什么样的房子？是你想过的生活吗？你可以租到一个很大的套房，一个公寓，还是说你要跟别人一起共用一个房间，像在宿舍那样子？那这样子的生活，你可以忍受几年？那再来，你还要考虑的就是这份工作未来的发展。如果你在这边有了2-3年的资历，假设你要回台湾了，这些能力可以给你加分吗？你有这些海外经验、这些海外履历，你在回台湾找工作的时候，是否能给你更好的待遇，或是更高的职务？这个都是要谨慎考虑的。第3个呢，是你的家人，不管是你的伴侣、配偶，还是你的爸妈、小孩，都要考虑。因为我们人在海外，如果真的台湾家人有事情，其实是没办法第一时间回去的。今天影片到这边就告一段落了，希望我个人在这边2年多的经验跟观察，可以给大家带来一些帮助。如果你有兴趣想了解更多新加坡相关的工作、求职、生活资讯，请持续锁定我们的频道。谢谢，拜拜。